我还是睡沙发吧。怎么过了这么久啊？你还一点长进都没有。来，躺着。我呢是孕妇的老公，我当然睡到孕妇的边上了。我说你干嘛这么紧张啊？肩放松一点，手也放松一点。你这么紧张，小西米会不舒服的。把头抬起来。这条心，这一次的生日，我觉得比往常更有意义，也更幸福。这大早上的，我妈去哪儿了？妈，你看你身体这样，怎么还去买菜呢？今天别开张了。哎、我拿。那哪行啊？我才来上海没几天，你想让我在上海喝西北风啊？那你这身体更好，要不我留下来陪你？哎呀，没事儿，我有事儿回头给你打电话。你又骗我，我一走你肯定自己忙活一天。我来帮忙吧。你，你行吗？那些面条青菜可没有你手下的员工好使唤啊，手一不到味道就跑，知道吗？嗯。妈，戏还有自己的工作要做，还是算了吧，我来帮你。一个男人不管多会赚钱，不会管老婆孩子，那也是不合格的。一时帮把手，一生赶不走。他既然想帮忙，那就给他机会吧。可是。妈，我觉得我肯定没问题的。那个面条跟青菜呢，怎么会有投报率跟毛利率难呢？我肯定可以。好。用爱来造句，属于我和你，信天爱专属引力，心跳加速秒回。对你感觉，关于你声音从不缺席，用爱的逻辑，只有我和你，芯片爱收藏唯一，加一点浪漫气息，蒙太奇，特别的关心是你，哎呀呀，爱的很得意，没有道理，一个眼神就能确定。为是你，就像天空的云朵在哪里，阴晴都属于你，我的风景，哎呀呀，爱得很在意，没有原因，一个微笑做出回应，因为是你，就像天空的云朵在哪里。辛苦了辛苦了，终于大功告成。
他这个样子让我想起来当年有个男人也是这样，他说不想用双手养活老婆孩子的男人，就不值得终身托付。是爸吗？我记得小时候我看见爸的背影就觉得特别安心。我跟你说了别装这么多，你还非得逞强。面来了，哎，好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的面怎么不吃完啊？我功课都没做完，来不及了。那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好吗？你呢，把面吃完，我辅导你做功课。成交。快吃吧。那你先吃啊，我去忙了。过来，趁现在没客人，赶紧吃吧。那我吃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碗面比不上你平时吃的大餐，但它就像阳光、空气、水一样简单，在你最需要的时候可以给你补充能量，就像我们家鑫一样。是啊，是最简单却又是最重要的存在。现在我可以放心的把嘉欣交给你了。谢谢妈。被我使唤了一天，累了吧？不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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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吃完面带着嘉欣赶快回家吧。你要不要来点？小希要回来了。金黄色是龙的颜色，奶奶希望这条虫啊有一天能够变成龙。以前我也认识一条胆小如虫的龙，叫中山龙。中山龙是那个陶艺大师朱山龙吗？奶奶，您认识他？何止认识啊，还挺熟呢。以前啊，我们俩一起下乡。他这个人呢，能写绘画，很有艺术天赋。后来恢复了高考，他好不容易得到一个出国的机会，可是他不愿意离开那儿。
也不想和我分开，我就骂他，你躲在村子里面做一条缩手缩脚的虫有什么出息啊，有本事你就走出这个大山，到外面去做人中之龙。原来中山龙大师背后这个伟大的女人原来是奶奶您呢、啊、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吧。不过我们已经很久没有联系了。谁胆小如虫啊，当年我23岁一个人出国了，说好了让他等我2年，我第3年回来了，他嫁人了，你说怨谁啊，怨谁啊。啊，您倒是挺深情的，到现在也一直没有结婚。我倒不是为了他不结婚，我是一个人过惯了，一个人有什么不好啊，你看我这些年做了多少事啊。这个壶虽然不算精品，但是它每一个细部都能读出故事来。是啊，我也一直觉得嘉兴很有艺术天分，它应该是一块等待雕琢的璞玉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还真想见一见珍珠这个孙媳妇儿。好了，收人家的礼物，我也得还礼物啊，是吧？